大家好，我是荣静。大家好，我是马超。力量沉着、勇敢、理智是叠人塔的最好诠释，也是加泰罗尼亚人秉承的理念。人塔活动彰显了加泰罗尼亚人团结合作的力量和永不放弃的精神。比的是勇气，玩的是心跳。就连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也宣称，这是高风险的人肉积木般的游戏，无疑是加泰罗尼亚传统文化中最重要也是最具有代表性的组成部分。我们希望不同的文化能够相互融合、包容。我们也希望参与到中国新年的庆祝活动中去。希望莱塔人塔队更希望更多的人、不同的人加入到我们的活动中来。今年是中国的牛年，我们代表圣克洛马的莱塔人塔队，向所有人祝新年快乐，牛年大吉。